好一点，就跟你们出去打工一样，出来打工了，就是这个样子。贪财嘛，好色嘛，还抠嘛，不就是我自己吗？没有办法，没事儿，这个就是这样啊。小邵真可爱，你能赚10几万，我一天能赚10几万，你们想啥呢？我给你看一眼，如果没有10几万，你不给我，可爱。等会儿我给你们拍一下今天的礼物打赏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再讲一下，少送点礼物，真的，我有办法自己证明。我同时线上也在给小朋友带线上的数学课，给他们带线上的吉他课，然后别飘这老多了啊，加个关注就可以，然后红包。点开1万的红包，点一下发送，我没设条件，不需要加粉丝团，也不用刷1分1毛钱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今天你们飘了多少啊？这么多。好多朋友说不用给你们看，但是我好多朋友老是恶意揣测我，就这么多。好，我你们问我啥，我一般都会答啥，没有关系的。你看看你的车，待会儿啊，姐，刚好我饭快做好了，咱把葱花丢进去，然后把这个大虾一会儿放进去，刚好我带你们看一下车。夕阳也快出来了，刚刚不是来了一首诗嘛？枯藤老树昏鸦，这不枯藤来了吗？小桥流水，这就是人家。夕阳西下，断肠人在天涯，感觉是不是瞬间来了？你不害怕姐？出来的时间长，我一个人出来4年了，才有今天的小邵直播间每天10万加。这2天的话，基本上都是2字开头。今天最高应该是20几万人，20几不记得了。然后每天都是10万加，每天都是10万加，而且一般10分钟以内一定会上到10万加，不知道为啥，莫名其妙的。你换车了，姐，待会儿我带你们进去参观一下就知道了。换了，里面刚好1个人住，2个人都住不下，2个人都住不下。怎么又问色狼的问题？刚这个平台有个人，你不怕色狼吗？老铁们，你们认真回答我这个问题啊！我这个问题我不是白问的，我有色吗？请问，我自认以为我长得挺丑的呀，色狼能看上我？真的，这个时候几十公里没有人，你突然来个色狼，咱俩谁是色狼还不好说呢，指不定我是那头色狼呢。我毕竟单身28年了，不要这么想啊，说不定我是那个色狼的呀。怎么又来了大礼物，姐妹们？不是，今天老铁们都来了，这礼物哭的。不是，你让我们怎么报答你们呢？我总不能以身相许吧？要不我迎着这个日落给你们唱首歌吧？我也不知道如何报答各位了。但是我跟你们说过，每次听完我唱歌以后，刚开始讨厌我的人都开始叫我儿媳妇儿了。儿媳妇儿，你好有才！儿媳妇儿，你声音真好听。哎，可以吗？想听歌的可以打个响，一会儿不要喊我儿媳妇儿啊！我警告大家啊，儿媳妇儿。不是随便喊的啊，占我便宜。好了，左上角所有红包都快开了，姐姐们不需要大家刷任何礼物啊。我再跟大家讲一下，想飘的话，咱们1颗小心心，因为小邵需要数据任务，飘1颗啊，帮小邵做一下任务。但是你看1000多，尽可能不要飘这老多的，大家都不容易的哈，谢谢了，加个关注就可以，然后点开这个1万的红包，大家什么礼物都不用刷，点一下发送，免费去领直播间。又快。这么多人了，比我们村人还多。我们村才100户人，100户人家，然后1家5口的话才500人。没有想到咱们直播间我们村得乘多少呀？不算了，算错了还怪丢人的。大家说大学白读了，又来了。啊，把我的这个，哎，我的锅铲呢？每次进你直播间都这么多人。也没有吧，有的时候也不好，最差的时候应该是5、6万人，最好的时候是55万人。现在就是近几个月以来最好的吧，一天，明天可能会多一点吧。近3个月以来最多的一天，比昨天人要多。好也好，不好也挺好的。大周2的这老多人，你说能不好吗？好，然后拿个那个，马上做好了，我带你们看一下车，想看车的打个响。咱们把这个火锅底料放进去，把大虾和它炒一下，因为今天炒的是干锅虾嘛。我带你们参观一下，里面贼干净，被我收拾的干干净净，就怕今天人多要检验我的卫生。把它先捞出来，然后爆炒一下。你太走运了，只能说你太走运了。我也觉得，就是我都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有一天爆火的。大家可能每天进我直播间这么多人，其实我不是刚开始就这么多人，我刚开始第1年直播间27个人，
每天在那时候是冬天下雪的地方直播，西藏嘛，老是下雪，阿里老是下雪，然后进来的真的是骂我的，我不骗你们，说你年纪轻轻的，什么好吃懒做、不务正业，这是我听过我每天都会偷偷的哭。但是现在练出来了。第2年的时候呢，进来的都说什么啊，大学生，你老爹老妈供你读大学是干这个的吗？真的是丢人，真的我是被这么说的。包括我们村里的叔叔阿姨们都不看好我，很给爸爸妈妈丢人。